1948年10月，辽沈战役激斗正酣，只有20000人的时送，能否阻止110000精兵悍将的国民党新进兵团通过黑山防线？请收看《探索发现》即将播出的《黑山阻击战》第三集。1948年10月的黑山，国共双方的攻防战正在以极其惨烈的方式展开，但这是完全不对等的绞杀。拥兵100000、装备精良、训练有素的国民党西进兵团，对20000名装备落后、刚刚组建1年的我东北野战军第10纵队。胜负原本一目了然，但偏偏是兵强马壮、装备精良的一方不能得逞。10纵已经坚守了整整2天48小时，他们奇迹般的没让强大凶悍的廖耀湘兵团越过黑山一步。10纵要坚守3天、72小时、4320分钟，这个数字在某些特定的环境里竟是如此漫长。此时此刻，这个纵队官兵全神贯注想的只有一件事，即便是全部牺牲，也要把我们的血肉筑起一道长城，绝不让国民党西进兵团迈过黑山一步。光秃秃的101高地，现在已长满了松树。但1948年初冬时节的战壕遗迹，今天仍清晰可见。1948年10月25日，太阳还没有升起来。28师师长贺庆基就赶到了92高地。就在今天凌晨，他已经做出一个决定，并以自己是师长的权力强行通过，在92高地的隐蔽部开设前方指挥所，他要在最前沿亲自指挥部队战斗。他打仗特点呢，先脱衣服，你看他衣服一脱了，这事儿他就可不得了了，他要上去了，他就他的特点呢，他不在后边。这24号晚上，82团的2营接替了84团的2营，防守这个101高地95、92。石头山这一线。多年以后，毛泽东曾戏称辽沈战役是打狗与关门的关系，但在1948年初冬的黑山，东北野战军第10纵队却要承受着狗急跳墙和反被狗伤的严酷现实。清晨6点，抵西进兵团第3天的攻击开始了。和梁兴初的判断一样，攻击重点果然是101高地。
第九兵团从黑山以北到打虎山以南，成营成团地分成数队，发起全线进攻。在步兵运动的同时，十几架飞机呼啸着从高地上空掠过，边俯冲扫射，边把一颗颗重磅炸弹投向我防御阵地。梁兴初在他的回忆录中说，阵地上再也分辨不出一朵一朵的炮烟，一阵一阵的轰击声，人们能够觉察出来的只是一个持久不息的响雷，一团浓黑色的腾腾翻滚的烟云。大地和天空都被卷进了一个疯狂的大漩涡，大风暴中，仿佛山头在倒塌，大地就要沉陷。经过将近一小时的空中与地面叠加的饱和轰炸，心高气傲的敌新六军军长李涛以为黑山上将不会再有生命存在，他在阵前高声说道，你们要在午饭前拿下101高地，晚上在黑山城为廖司令官摆酒。169师全部兵力倾巢而出，向101、92、石头山阵地以成团的兵力发起猛攻。25号这一天呢，可以说是这个黑山主题战最关键、最艰难的一天。早晨6点钟，敌人用了5个师的兵力，向这个黑山大湖山呢，整个这个阵地啊，发起了全面进攻。经过2个多小时吧，大约在8点钟左右，敌人呢数次的冲击，均被我坚守阵地的部队啊坚决击退。这个时候敌人呢又重新组织进攻，在这个大炮飞机的掩护下，重点向这个101高地。我28师承受着难以想象的巨大压力，但师长贺庆基稳如泰山，岿然不动。他没报过一次这个伤亡，打到那个程度的时候，我就那个伤亡太大了，如果是从来不讲。一报伤亡，动摇首长岳兴良，哎，那个动摇太大了。什么时候没？我没听他一次说伤亡受灾。一场激烈残酷的阵地争夺战在高家屯一线展开。十纵官兵在炮火轰击期间，隐蔽在山背后的防炮洞内，炮火一停，便闪电般突然出现在国民党军进攻部队面前。82团2营的一个排与冲上山顶的一个连的国民党军混战在一起，此时担负攻击的敌指挥官命令重炮群对混战中的高地开炮。石头山上既有敌人的一个连已经冲上来，和我们守阵地的部队正在格斗的时候，敌人不管敌我，用炮轰击，这样敌人也好，我们也好，全部在石头山上伤亡。打得很惨，敌人把自己的部队和这个我们的部队都一阵炮都轰在里边了。突然寂静下来的石头山高地被国民党军占领，紧接着92高地被反复争夺后，直至再次失守。国民党军的进攻方向立即转向了101高地。101国民都挨这么个阵地，看得清清楚楚，以前那个阵地上边啊，就像雾一样，那个炮弹炸那个硝烟呐，不散。
最激烈的时候，敌人攻不下，同时举行所谓集团残分、集团冲锋，哎，一个营、两个营并肩向前进。时间已近中午，廖耀湘对他的整个撤退计划有了万分紧迫的感觉。他几乎把所有能投入的部队都派到了黑山、打虎山一线，这时各个阵地的战斗很快就进入混乱的白热化状态，以致无法辨别双方争夺的要点是在哪里。101高地经过两天炮击之后，山头被削去两米，实际上已变成了99高地。82团的鲁团长和方政委都已负伤，101高地再次出现危机。在敌新六军军长李涛的亲自督战下，攻击部队快速组织起一支大约300人的敢死队，这是第九兵团的一个杀手锏。这个时候敌人就用金圆券收买了300多名敢死队，后边架子枪、机关枪，前边敢死队向阵地冲击。随着一阵重炮的轰击，敢死队蜂拥而上。当他们刚冲到半山腰时，我军迫击炮就打过来了，给正在冲锋的敢死队严重杀伤。国民党军打出最后一张王牌，由卫籍军官组成了一支效忠党国突击队。这些军官与普通士兵不一样，文化素质高，战术素养好，作风凶悍。最后到什么地步啊？敌人给我们打的焦躁状态，哎，为了攻，为了把真把阵地夺下来，都白刃格斗了。你担架队的跟我说，哎呀，前边的还有下喉咙的、咬耳朵的，就是吃不上阵，没有武器了，敌人来了，那不能让敌人占一寸地呀。所以说，人在。这个土地就是攻，就是要战，所以呢，什么知识都有。下午3点，二营全部伤亡，101高地再次丢失，形势极度紧张，有人劝纵队指挥所后移。梁当时的态度很清楚，那是我们都在那个小坑小洞里没出来，说谁愿意走谁走。我就在黑山，我就不相信廖耀湘能在我他妈脑袋上塔过去。我就在黑山。梁兴初说，部队打胜一个团，我当团长；打胜一个营，我当营长；打胜一个连，我就当连长。要求部队做到的，自己首先做到。要求部队不要做的，自己首先不做。啊，要求部队寸步不让，指挥员就首先做到寸步不让，是吧？梁兴初他不仅发扬了豪言壮语，连3个师长也是一样。最困难、最艰苦的时候，到阵地前沿指挥，这对部队呀、啊。是一个无声的命令。此时的贺庆基已将生死置之度外，这位身经百战的老红军现在要做的，就是在天黑之前组织仅有的兵力夺回101高地。梁兴初坐不住了，他牙关紧咬。时至今日，当年的作战参谋马伟志仍旧记得梁兴初抄起电话对贺庆基说的话：“老贺，马上就反，你反我反，你不行我就上。这个话我听得很清，因为那个电话机子都很近了，他们在天主堂嘛，用不到你。这个贺师长亲自组织反击，团长伤了，副团长死了。”谁说反击？师长拄了个大棍子，
带了个撤回员，那个参谋都没了，四个营凑下来大概有他妈200多人，不到300人。他组织两个连，他亲自动员啊。他说我师长亲自组织你们反击，指挥你们反击。大伟一看师长来指挥，大伟有把握了。这是一个异乎寻常的惨烈时刻。文书、卫生员、司号员、理发员、炊事员都操枪战斗。下午6点，石宋以5个连的兵力对101高地、92高地和石头山阵地同时发起反击。82团1营主攻101，84团3营从两侧包围，82团2、3营则分成两路，直取高家屯、石头山与92高地。石宋都把愤怒和力量放在28师这把弓上。子弹打光了，用刺刀钉；刺刀扎弯了，用枪头砸，用石头砸，拴在一起，用牙咬。这个拿金银糖去干，拿便糖，啊，便糖，那就打了，把兵打进去了。夺回了95高地以后，我们的友军就30师，又增援部队来了5个连，再加上我们所剩下的部队，继续向101高地、石头山各阵地反击。在我战士勇猛的冲击之下呀，夺回了101高地和石头山。6点50分，丢失的全部阵地再次回到石宋掌握之中。这不能不说是中外战争史上的奇迹，而奇迹还不止这些。黑山县城里的那座天主教堂始终屹立在那里。当时曾经有一发炮弹就打进指挥所，但万幸的是没有爆炸。于是钟声照常响起。酒鬼香泉酒提示您，精彩继续。在浴血拼杀的第3天傍晚，绝望的廖耀湘下令停止进攻，连夜转向营口撤退。他要为自己的兵团做最后一搏。这一天，28师83团8连坚守的大白台子战斗也异常激烈。3班班长叫做崔承哲，是个朝鲜同志，浑身负伤，腿打断了，爬不起来，动不了。他抽出刺刀来，把这个枪连着的筋，连着的这骨头砍断了，这样的话血流的特别厉害，很厉害了。但是他扒住战壕上来，冲锋枪打，对着上来的敌人打了，把敌人给压下去了。战后八连荣获守得顽强攻得勇猛锦旗一面，崔承哲荣立大功。惨烈的厮杀整整持续了1天，廖耀湘感到绝望。此时此刻，东北战场的形势已由不得廖耀湘左右了。在攻打黑山的第3天傍晚，廖耀湘下令停止进攻，队尾便排头，全军连夜转向营口撤退。他要为自己的兵团冲开一条生路。但就在几个小时之后，廖耀湘便会发现，他的人生，他的整个兵团，被挡在他面前的石宋彻底断送了。
1948年10月26日，血红的太阳从凛冽的晨雾中升起，石颂指挥所迎来了东北野战军的大批部队。先来的呢是韩司令韩先生，带着是70师长邓耀，先来了。来了，他们就说什么我就记不清了，我就迷糊睡觉了。这个我们科长陆任也在，这是一个啊。然后呢，又待一会儿，曹李怀，一总队副司令，带着30师长刘先元。这时，石颂接到了东北野战军司令部的电报：我东进主力已到达指定位置，敌正向东溃退，望即协同1、2、3纵从黑山打虎山正面投入追击。此时廖耀湘兵团已被东北野战军挤压在仅有120平方公里宽的狭长地区内了。这里自古就是陆路闯关东的必经之地，如今这里成了廖耀湘兵团的坟场。10万精兵葬送他们只用了2天。路透社记者写道，国民党在满洲的挫折，现在已使蒋介石政府比过去20年存在期间的任何时候都更加接近崩溃的边缘。东北野战军各纵队随即展开了对廖耀湘兵团的大围歼，一贯小心谨慎的林彪这次却来了个不管3721，命令各纵队全线出击，猛打猛冲猛追，引发了一场战争奇观。此时此刻，在120平方公里的战场上，敌我交叉，我交叉，突击与反突击，包围与反包围，50多万大军纠缠扭打在一起。初冬的辽西平原上一片繁忙，到处都是军号声和冲杀声，国民党军队已溃不成军，根本无法组织战斗。这一天，当蒋介石在北平得知廖耀湘兵团在辽西走廊遭到解放军围歼时，在日记中写道：东北全军似将陷于尽墨之命运，寸中焦虑，诚不知所止矣。1948年10月27日，梁兴初提出要去101高地。此时101高地一片焦土，人们发现这里已经被惊人的炮火削去了整整2米，101的海拔标高已经名存实亡了。站在身边的贺庆基告诉他，市政治部人员在高地上数过弹坑，有6000多个，平均每平米一个。梁司令站在那个阴雷高地上，看了一话不说。石总队70%的人伤亡在101高地这个阵地，这不看这个人呢、就是有点懵人。再往下走，一拐弯有个山沟，这沟里啊，那是那时候还背着敌人呢、有伤员，我估计啊，这个数100多，不到100人，排的挺整齐。结果燃烧弹烧的呀，怎么都是这个尸体，都是这个噼里啪嚓一个一个，那就惨得很。梁司令说了一句话：为什么不往后抬？我估计没这个力量抬了。说怎么办？伤就扔，就在沟里躺着吧。梁兴初拒绝了东北野战军摄影分队的拍摄要求。他脱下军帽，在高地上待了很久。什么叫尸横遍野？确实满山坡都是尸体，
缺胳膊少腿的啊，死的啊，有伤的都救走了，都是死的。有穿着国民党衣服的，有穿着八路军衣服的，有的那尸体啊，两个人还抱在一起啊，你掐着我的脖子，我掐你脖子，两个人都死了，抱着死了。有的拼刺刀，刺刀扎到敌人的胸膛，后边敌人又把刺刀插到我们的战士的背后，又有别人把我们俩那个兵脑袋打个洞，这样三个人穿成串死的。打上战场看的确实是很残酷很惨烈。从10月23日开始，黑山就变成了红山，十纵牺牲了751名官兵，400名当地百姓同样为此献出了自己的生命，他们用血肉之躯令黑山岿然不动。第十纵队用鲜血和生命扛过了这金子般的3天时间，换来了东北战场形势的大逆转。如果没有这3天的浴血的奋战，也就不会有之后2天的对廖耀湘兵团的这种围歼和肃决。可以说啊，这个3天的阻击为东野主力挥师东进赢得了时间，为围歼廖耀湘兵团在辽西这样一个平原有利的地形上创造了战机。酒鬼香泉酒提示您，精彩继续。黑山阻击战让第十纵队一战扬名，新组建的纵队打出了一流的战绩，为全歼廖耀湘兵团立下赫赫战功。历史曾经证明并将继续证明，两强相遇，勇者胜。黑山阻击战让第十纵队一仗扬名，新组建的纵队却打出了一流的战绩，创造了威武雄壮、震撼全国的防御战战力。为什么一支新组建的野战纵队能够在辽西战场上打出了人民解放军第一流的作战水平？第十纵队的广大指战员有坚定的革命信念，有坚强的革命意志，听党指挥，英勇善战的党性原则，教授3天我就寸步不让，国级指挥员身先士卒，率先垂范，特别是在战斗中敢于刺刀见红，理解到一点上可以把它称之为黑山阻击战的精神。默默无闻的黑山因这场浴血之战而载入史册。黑山阻击战是一场典型的阵地防御作战，这在中国革命战争史上呢是不多见的。为什么说不多见呢？因为在敌强我弱的情况下，毛泽东历来强调这个阵地战对我们基本是无用的，因为当年在革命战争中间主要是这个游击战、运动战，但是到了解放战争后期就需要打一些阵地战了，因为你要歼灭敌人的有生力量，特别是大兵团，那么必须攻坚，那就打阵地战，攻坚的时候又需要阻援，这也需要打阵地战。人民解放军通过黑山阻击战的这个作战实践证明，这个时候应该迈入，而且已经有能力迈入有大规模的正规战，包括这个阵地战。1948年10月28日拂晓，辽西会战结束，
廖耀湘西进兵团所属新一军、新六军、新三军、第七十一军和第四十九军等共计五个军、十二个师、十万余人全部被歼灭。东北剿总副司令兼第九兵团中将司令官廖耀湘，第七十一军中将军长向凤武，第四十九军中将军长郑廷吉，新六军中将军长李涛等二十八名高级将领被俘。到了北京，我接受一个新的任务，就是我带一个派和我们副营长叫穆明泽，他也是山东人，我们俩陪着侦察科长李东光去送新六军的军长李涛，他还带着个小男孩穿着面炮，一个那个美国总卡往沈阳送新六军的军长，送到这个到半拉门这个地方，呼叫我棚一过，那一片那些死的人呢，一堆堆的，他要下来看看，叫他一看，他马上就流泪，两个手这样抱着，啊，伤脑筋呐，罪过呀，罪过，他是这个，把那个国民党打的，东跑西赶的，我们就到处给他们围殿，俘虏跪下，怎么个给他们磕头，要求饶他们，那就是回来了以后呢，那就是站着呀，或者是。干部们到一大里就坐下说这些话。1948年11月2日，沈阳被攻克，辽沈战役落下帷幕，东北大地从此再也没有了炮火的喧嚣。十年后，一部以这场战役为背景的故事片《黑山阻击战》在全国上映。进攻的时间到了。看样子敌人还有道耀武扬威镜头呢，啊，兔子尾巴长不了，最多三天，一个一高地，我们一定要把它拿下来。这是一片尊重历史的热土，黑山人民在这里建起烈士陵园。时任中国人民解放军东北野战军司令员林彪为纪念碑题词：任务重于生命。时任中国人民解放军东北野战军政治委员罗荣桓题词：为人民而死，虽死犹荣。梁兴初1949年奉调三十八军军长，同年九月与时送卫生员任桂兰结婚，1950年入朝作战，获万岁军殊荣。1955年被授予中将军衔，1967年3月任成都军区司令员。1983年，梁兴初重返黑山祭奠战友。1985年去世。28师师长贺庆基，1955年3月任辽宁省军区司令员，同年被授予少将军衔，1998年去世。他的部分骨灰被埋在黑山烈士陵园，他的遗愿是希望和长眠在这里的战友为伴。29师师长刘转连，1955年被授予中将军衔，1975年8月任中国人民解放军沈阳军区副司令员，1992年去世。30师师长方强，1955年被授予中将军衔，1979年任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副司令员，2011年去世。国民党东北剿总副司令兼第九兵团司令官廖耀湘，1961年被特赦，担任全国政协委员，1968年去世。1949年2月1日，东北野战军第十纵队改称中国人民解放军第47军，
这个番号一直沿用至今。第四十七集团军成为中国陆军十八个集团军中的一个。第十纵队在黑山阻击战中形成的战斗精神，成为这支部队的灵魂。猛打、猛攻、猛追，打出一流部队的战斗作风和猛进精神，从此流淌在这支钢铁部队的血液之中。1950年，朱德总司令为四十七军战斗小报题写了《猛进报》刊名。时至今日，对于那场曾经的血战，那些老兵不会忘记。给我印象啊，真正残酷黑山过程，我们不能让他前进一步，不让他走。500多人的牺牲，用1000多人的流血铸成了这一个101高地，是无数的军中勇士用自己殷红的鲜血和年轻的生命铸就的，可不能忘记这个。黑山阻击战的那个碑上有他们的名字，对，还是怀念。不仅仅是怀念，黑山阻击战的烈士和他们的精神穿越时光，深深影响着这里的人们。每当我在学习飞行遇到困难的时候，我也会想到这种黑山阻击战那种战争精神，还有将士们的勇敢精神，不怕苦、不怕累、不怕牺牲的精神。这样的精神，它促使我顺利的学好了飞行，成为战斗机的飞行员。然后祖国需要，我又光荣地成为了一名中国的航天员。酒鬼香泉酒提示您，精彩继续。1950年6月25日，朝鲜战争爆发，毛泽东如何做出了出兵援助朝鲜的历史抉择？敬请收看《探索发现》播出的《不能忘却的伟大胜利》第一集《决策冲锋》。2009年，由黑山当地作者创作的《黑山烈士新纪念碑》落成。101纪念碑的造型让人想到凝视的眼睛，那些烈士们的眼睛，那些战士怀着必胜的信念，怀着美好的理想，猝然离去。岁月如何，转眼间65年过去了，但他们的壮烈血拼依然让我们潸然泪下。从此，我们记住了这座高地，这上面飘动着一面永不褪色的旗帜，这面旗帜上写满了对于祖国的忠诚和对于人民的挚爱。他们永远活着。